今天网络认为哟。这个音效来源于英国作曲家 Richard Mayhew 的歌曲《夏威夷鸡尾酒》（Hawaiian Cocktail）。现在你经常能听到这个音效跟小丑的表情包搭配在一起。但是聪明的小朋友们就会发现，这个音效似曾相识。没有错，那就是海绵宝宝。这个音乐的出场率真的特别高，这下真的是小时候最喜欢的一集了，至少得出现了上百集吧。Oh shit, here we go again. 这个音效来源于2004年的游戏 GTA San Andreas 圣安地列斯的 CJ， 可能这款游戏已经比不少观众都要老了。这里的剧情是 CJ 回到 San Andreas， 被腐败的泡泡敲诈勒索，背黑锅，然后从警车上被丢在了危险的街区。说到车， San Andreas 里面最强烈的车是什么？是叉车啊！它可以举起来一大堆的东西。你不仅可以用汽车的残骸去横扫一切，还可以去偷路灯，甚至把煤气罐当作地雷来使用。让我们来听听美国主播凯连接 CJ 的配音演员的原汁原味。Yo, CJ, what's good, bro? What's up, homie? How you feeling? Bro, yo, I'm feeling good, yo, bro. I appreciate you, bro, for real, bro. Hey, I appreciate you back. Hey, can you say, oh, shit, here we go again? Nigga, just say, oh, shit, here we go again. Oh shit, here we go again. 过了这么多年，还是那个滴答滴滴答呜噜。说实话，这一代的 GTA 真的是非常的经典。我把背景音乐调大声一点，这个小曲哇，太经典了。而主人公 CJ 也有太多的梗了。Disrespecting my hood, fool. You want more? You want more? Huh? You don't respect Wall Street, huh? CJ, remember that. 这个音效来源于 YouTuber Rock Rocka， 后期加上了这个视频。FBI, open up! Fuck！ 首先并非是 FBI 的真实行动画面啊，可是打彩六呢。FBI, open up! 原视频是如何从一场无聊的派对中逃离 Tip 1， 假装接电话。现在小年轻已经不用我这个手势了。Tip 2， 假装有紧急情况，然后就是英雄登场。好吧，这个小技巧我是肯定用不到了，压根儿不会有人邀请我去派对的。球球。这个音效来源于演员 Van Darholm， 来自于经典的更衣室大战。战斗中 Van 战胜了猎天使魔男之后，发出了胜利的战吼。这声音到底是怎么发出来的？很多人可能不知道 ，Van 曾经在电影《大冒險家》中与劉德華同台對戲，飾演黑虎幫的小黑。大佬啊，連我都唔識，你係想行入唐人街？由而家開始，華福堂將會控制晒成個三藩市。想揾食嘅話，好歡迎你跟住我。吔屎啊！但是不得不说啊，哲学的音效依然出现在各种视频当中，但是绝大多数的人可能已经不知道他们的来源和曾经的那些辉煌了。泪目。